初学舞蹈适合学什么舞？对于成年人来说，骨骼都已经很硬了，又是零基础，是否还能学舞蹈？一、选择不用练基本功的舞蹈，像拉丁舞、肚皮舞，都是不需要再去练劈腿、下腰这类基本功的，比较适合成年人学。没有基础的并不可怕，成年人领悟能力强，学起来也快。二、报专业的舞蹈班，没有基础是不可以独自对着视频学的，因为很多知识点不清楚，还是需要报专业的舞蹈培训班，由专业人士带领的学习。三、自己勤加练习，只要肯抽时间练习，假以时日，舞技也可以练出来，努力就能出回报。